大家好，这里是果果生活坊。我们在夏天的时候，冰箱里堆放的食物过多，容易产生异味，而且非常难闻，这怎么办呢？不要着急，今天我就分享给大家几个如何去除冰箱异味的小妙招，赶快来跟着我了解一下吧。第一个小妙用，我们家里的冰箱使用时间久了，里面难免会留下一股异味，非常的难闻。这时候，我们将吃剩下的柠檬放进冰箱的保鲜层内，因为柠檬内含有维 C、柠檬酸等物质，它可以很好的吸附冰箱里边的异味，这样静置一夜后，第二天我们冰箱里的异味就会消失不见了。第二个小妙用，我们将洋葱放进冰箱的保鲜层内，因为洋葱中它含有大蒜素，可以很好的杀菌消毒，同时也可以吸附冰箱里面的异味，这样第二天我们的冰箱异味就会消失不见了。第三个小妙用，我们也可以将一卷卫生纸放进冰箱的保鲜层内，因为卫生纸里边它含有纤维素，可以很好的吸附冰箱里面的异味，这样我们的冰箱异味就会自动的消失不见了，非常的简单实用。今天的小妙招到这里就分享结束啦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请点赞加关注。如果有意见，就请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